各位朋友大家好啊，这就是咱们拆解的大功率的充电器，前面拆的都在这里。粉丝让我做一个横屏，做横屏其实是根本就没有必要的。这个世界上没有100%完美的产品，也没有必要去每一个产品都拿来对比。我为什么把视频做得这么详细，每一个产品的各种数据、测试的数据和内部用料的数据全部都展现给大家。这个是标杆产品，内部的用料是特别的豪华的，大家都看到了。你做了再好的产品也有喷子去喷，做了再不好的产品也有人去购买。让我的视频给大家能做到一个重要的参考作用，特别是喜欢电子的、喜欢电子 DIY 的，咱们把内部的用料全部都展现出来，大家可以看看内部的架构的情况，为你们做电子设计的时候带来一个重要的参考作用。这就是我的目的，没有必要去做一个什么大横屏啊，这个不好那个不好，没必要的啊。咱们话不多说，今天就是拆解这一个傲海140瓦青春版的这个充电器。这个青春版跟这个旗舰版，它两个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外壳的话我估计都是用的一套模具，不一样的就是内部的电路架构和元器件。我们话不多说，直接用切割机把它切开。阻燃的材料切下来都是黄颜色的粉末，切的差不多，我们直接用撬棒把它撬开。打开这一个上盖，就可以看到充电器内部的样子。内部折叠插脚通过一红一黑两根导线连接到主板上面，这个是前面板，采用卡扣的方式把它卡在这上面。这里有一个 LED 灯的一个遮光棉套在这一个底部导光柱上面，我们用钳子直接掰开这一个折叠插脚，这就是我们拆解下来的这个主板。内部也是采用的全灌胶的工艺，做工的话比上一次拆解的那一个喜圆圆确实是要好很多。最起码的这一个板子它没有焊歪，喜圆圆的这一块板子是歪着焊的。这是我取下来的两片散热板，这个散热材料用的是黄铜，别以为我们拆下来这个黄铜的散热就好。给大家普及一下散热金属的一些散热系数啊，银的散热系数可以达到430几，紫铜的散热系数为400多一点点，黄金的散热系数是300多，这是散热最好的三种金属材料。当然银和金的话不可能用在充电器上，非常的昂贵。黄铜的散热系数只有100多一点点，铝合金的散热系数有240左右，这一个散热的效果还没有铝合金的散热效果好啊。大家不要以为用上铜的散热板就是非常好的了。充电器主板的两面都贴有散热硅脂贴，我们把这些散热的硅胶全部取下来，然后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主板。请大家不要模仿，这个拆解的话是有触电的风险的，再三强调啊，请大家不要模仿我们这些拆解充电器的。这充电器上面的散热硅胶初步的把它清理了一下，就清理了这一堆下来。这是充电器的主板，次级的输出小板，初级的 EMI 部分还有两块小板，这里有一个220伏的输入小板，然后这一块就是整流小板。整流小板上面有一个散热铜片，整流桥跟黄铜片之间没有填充散热胶，我估计这个也起不到散热作用吧。这个傲海140瓦青春版已经全部拆解开了，我看了一下它内部的电路架构，跟咱们前面拆解的喜圆圆140瓦一样，采用的是 PFC 加 AHB 架构的开关电源，这是非常不错的一种架构，按道理来说应该是可以长时间的输出的140瓦功率。我估计是设计师应该考虑到会影响旗舰版140瓦的销量的问题，才会做限制140瓦长时间的功率输出，不然怎么叫青春版。充电器主电路架构方案采用的捷华的 PFC 加 AHB 主控方案，次级同步整流，然后两颗协议芯片控制三路降压电路，三口直流输出。
我现在就从充电器的输入端到输出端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140瓦的充电器。220伏折叠插脚，采用的是不吸磁的铜质材料，簧片部分吸磁，灵活触点，采用的是四个触点的设计，增强过电流的能力。这里用塑料的盖板，用两颗螺丝进行固定。这是 EMI 部分第一块小板，上面有保险丝、样品电阻和第一级供膜电感。输入端棕色塑封保险丝，来自成立于2003年聚焦中高端电子电力电路保护元件的公司，东莞市贝特电子。这个保险丝是贝特932系列慢熔断塑封保险丝，规格是5安耐压250伏，一颗蓝色的压敏电阻，用于防止插座浪涌电流损坏充电器。来自成立于1965年台湾第一家生产陶瓷电容的厂商台湾成功电子。这是一颗抑制浪涌型压敏电阻充电器的第一级供膜电感，内部磁芯为绿色，用漆包线和绝缘线两种线材进行绕制，底部打有黑胶，并用电木进行固定。灰色的安硅X2电容，来自成立于1995年一家专业研发制造陶瓷和薄膜电容器、压敏和热敏电阻器等电子元器件的企业汕头的松田电子。这颗电容属于松田电子合适金属化聚丙烯膜抗干扰电容器，规格是 0.33 微法，耐压275伏。这个是充电器的第二级供膜电感，内部的磁芯为绿色，用漆包线和绝缘线两种线材进行绕制，外部有热缩管套住进行保护，内部的磁芯也是绿色。这是第一级和第二级供膜电感，一个大一个小。这一块是 EMI 部分的第二块小板，上面有两颗贴片式整流桥，私印型号 YBSM8010。来自成立于2000年一家国内少数集半导体分立器件芯片设计制造封装测试销售与服务的公司扬州扬捷电子。这个整流桥的规格是8安耐压1000伏，两颗整流桥并联使用均摊发热。两颗棕色滤波薄膜电容，来自成立于2003年隶属于香港速溶集团的深圳速溶电容器。这两个电容属于速溶电容 CBB21 系列金属化聚丙烯膜电容器，规格是1微法，耐压450伏。这一颗为初级电路的一颗滤波电感，外部套有热缩管进行保护，内部的磁芯为黑色，用漆包线的铜丝进行绕制，底部有电木进行固定。这一部分电路为充电器的 PFC 功率因素校正电路，适应 RS3MBF 的 PFC 旁路保护快恢复二极管，防止电感自感产生的反向电流，用来保护整个电路的可靠性。充电器的 PFC 升压控制器芯片，适应型号 JW1572，来自成立于2013年一家以虚拟 IDM 为主要经营模式的模拟集成电路设计企业杭州杰华特微电子。这是一款升压式 PFC 控制器，具备高精度横压输出，适用于单级功率因素校正。芯片采用恒定导通时间控制，确保高功率因素，具备临界导通模式运行，降低开关损耗，提升 EMI 效能及效率，拥有完善的保护功能，适用于 USB PD 快充、液晶电视及显示器应用。充电器的 PFC 升压开关管，私印型号 70D140C。来自成立于2015年一家致力于第三代半导体硅基氮化镓外延及器件研发与制造的企业深圳英诺赛科。这是一颗增强型功率晶体管，具有极高的开关频率和零反向恢复电荷，规格是耐压700伏，内部的导阻140毫欧。开关管下面是两颗 PFC 升压整流二极管，适应型号 PBMUR5J1， 来自成立于2007年以功率半导体器件为产业基础的重庆平伟电子。两颗快恢复二极管规格是5安耐压600伏，两颗并联使用，提升整流效率。这个就是充电器的 PFC 升压电感，这上面有厂家的适应信息，220微亨，耐高温的绝缘胶带进行保护，用于 PFC 升压后滤波的高压滤波电极电容，一共5颗，厂家来自深圳中天电容。这家民营企业没有官网，也没有资料下载。5颗电容总容量117微法，耐压都是420伏。另外还有一颗 AHP 主控芯片供电电容，也是中电电容的产品，规格是22微法，耐压50伏。电流经过 PFC 升压后进入 AHP 不对称半桥拓扑电路，
充电器的 AHP 主控芯片，适应型号 JW1556， 一样的是来自杭州杰华特微电子。这是一款非对称半桥反击式控制器芯片，输入电压范围 2.5-38伏，最高工作频率高达 1.5 兆赫兹，具备重负载和轻负载两种工作模式，可提供主电源、开关和辅助开关两路输出控制。外围简洁，设计简单，具备完善的多重保护措施，提高电源系统的可靠性。 AHP 不对称半桥开关管同样是采用的杰华特微电子的氮化镓器件，适应型号 JW1568K。 这是一颗氮化镓半桥芯片，内部集成了一个三级驱动器和两个增强型的氮化镓开关管，集成式设计可以大大简化系统的复杂度。内部氮化镓开关管的规格是内压650伏，内部的导阻220毫欧。 AHP 不对称半桥电路的谐振电容一颗，规格是 0.27 微法，内压250伏，厂家未知。这个就是充电器的主变压器，外部套有耐高温的绝缘胶带进行保护，这是上面的厂家适应信息。变压器的底部有电幕进行固定，这边是初级电流感应端，刺激的电流输出端在这里，用来抑制电磁干扰和共波噪声，确保电源设备的电磁兼容性和安全性的贴片安规电容。这里一颗，这里一颗，一共用了两颗，来自成立于2014年专注于被动元器件的生产及销售的四川特瑞祥科技。两颗适应型号都是 Y1471K， 规格是470匹法，耐压400伏，两颗并联使用，提高安规等级，用来提供电器隔离、隔离控制信号、抑制噪声以及提高系统的抗干扰能力的光电耦合器。两颗，这里一颗，这里一颗，适应型号都是 1009W， 来自1975年一家全球领先的光电元器件制造商台湾的光宝集团，属于光宝科技的 LTV10XX 系列光电耦合器。这部分电路就是充电器的次级电流输出电路，协议芯片和降压电感都在这一个小板上面。这一部分电路是充电器次级输出的同步整流电路，两颗次级同步整流 NMOS 开关管，适应型号 SFS15209GN， 来自成立于2008年一家技术驱动型的半导体技术公司苏州东威半导体。这款 NMOS 开关管官网没有资料，按照适应命名的规则，应该是一颗耐压150伏、内部导阻90毫欧左右的 NMOS 开关管。这一颗六角芯片就是这个充电器的同步整流控制器 IC， 适应型号 IBUJR， 实际型号是 MP6951， 来自成立于1997年一家全球领先的智能电源管理解决方案的提供商美国新源半导体，简称 MPS。 这是一款采用倒装芯片组装技术的复编同步整流驱动器，支持 DCM 断续导通模式、 CCM 连续导通模式、QR 准谐振、 ZVS 零电压开关、有源前位反击和混合反击拓扑架构的开关电源。芯片无需辅助绕阻，即可实现高边或低边整流。次级输出滤波固态电容一共用了4颗，规格都是390微法，耐压35伏，来自成立于2004年一家集铝电容、固态电容、超级电容研发制造销售为一体的企业肇庆的绿宝石电子，属于绿宝石 BD 系列高电压、低阻抗、高文波电流固态电容。次级输出这里还有一颗三端稳压芯片，适应型号 78L05D， 来自成立于1998年一家专注于集成电路芯片设计和产品应用开发的公司华大半导体控股的上海贝宁股份。这个芯片确保电压稳定，动态调节电压，保护电路以及提高充电效率。这一块就是协议控制三路降压输出小板，这一颗 USB 协议芯片控制两路 C 口降压电路，适应型号 IP2738U， 来自成立于2014年一家以电源管理芯片、快充协议芯片的研发销售的公司深圳英吉星科技。这是一颗支持多接口的 USB 协议芯片，支持双口18-140瓦快充应用，支持 PD3.1 28伏 EPR 档位，并且支持丰富全面的快充协议。内部集成了双路独立可编程的电压电流环路控制与双路低端电流检测，支持线损补偿，支持双路独立驱动控制光偶与 IRC 接口控制，双路独立的过流、过压以及短路保护，确保使用安全。这一颗芯片相当于是两颗协议芯片，这两个电感就是 C1 和 C2 口降压电路的降压电感，内部的磁芯为黑色，用7包线的铜丝进行绕制，底部有电幕进行固定。
Type-C 一和 Type-C 二口降压电路的 NMOS 开关管，两路降压电路各使用两颗，组成半桥拓扑电路。它们的私应型号都是 VS07N04M， 来自成立于2012年，始终聚焦功率器件研发与应用技术研究的公司——深圳微兆半导体。这四颗 NMOS 开关管，它们的规格都是耐压40伏内部的导阻 3.2 毫欧。Type-C 一口和 Type-C 二口降压电路降压控制器芯片，两路的芯片都是一样的，私应型号 IP6550， 跟协议芯片一样，来自深圳应急新科技。这是一款集成双 NMOS 驱动器的降压控制器，支持最大36伏输入电压，集成电感峰值限流和双路输出平均电流限流功能，具有线补功能，具备完善的多重保护，提高适配器的可靠性。Type-C 一口的输出滤波固态电容， Type-C 二口的输出滤波固态电容，两颗规格都是一样的，100微法耐压35伏，都是来自兆庆绿宝石 BD 系列高电压低阻抗高文波电流固态电容。Type-C 一口和 Type-C 二口的输出 V-Bus 开关管，私应型号都是 VS014P04M， 厂家也是来自微兆半导体，是两颗耐压40伏内部导阻 9.5 毫欧的 PMOS 开关管。这两颗私应005的电阻为 Type-C 一口和二口的电流采样电阻。这一颗是 USB A 口的 USB 协议芯片，私应型号 2723T， 跟前面一样，来自深圳应急新科技。这是一款集成多种协议用于 USB 输出端口的快充协议 IC， 支持丰富全面的多种快充协议，可为适配器、车充等单向输出应用提供完整的充电解决方案。芯片具备高集成度与丰富的功能，在应用时仅需极少的外围器件，有效减小整体方案的尺寸，降低适配器的成本。这一颗电感为 USB A 口的降压电感，内部磁晶为黑色，用气包线的铜丝进行绕制，底部有电幕进行固定。 USB A 口降压电路的 NMOS 开关管一样的使用两颗，组成半桥拓扑电路，私应型号跟前面一样 VS07N04M， 厂家和规格跟前面都是一样的，都是微兆半导体的。 USB A 口降压电路的控制器芯片，私应型号一样的，也是 IP6550， 跟前面两路使用的是同一个芯片，来自深圳的应急芯。 USB A 口的输出滤波固态电容，规格是100微法耐压25伏，一样的来自兆庆绿宝石，属于绿宝石的 BC 系列低阻抗高文波电流固态电容。 USB A 口的输出 V-Bus 开关管，私应型号 3618B1， 厂家也是来自微兆半导体。这是一颗耐压30伏内部导阻 5.2 毫欧的 NMOS 开关管，这一颗010的贴片电阻为 USB A 口的电流采样电阻，这一颗彩色的 LED 灯珠为充电器的充电装袋指示灯。这是充电器三个充电口内部的做工细节，黄色的舌片光滑细腻，而且没有毛刺。两个 C 口内部也是一样的，充电器主壳体上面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另一面壳体上面一样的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黑色的前盖壳体一样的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这个奥海140瓦充电器经过拆解，电路 PFC 加 AHB 架构非常不错，功率输出太保守，估计是怕影响旗舰版的销量，采用的保守输出的策略。内部整体元器件用料除了几颗电解电容以外，其他都是一线品牌，用料还行，外观做得好看。看过我前面测试视频的老铁都知道，这个充电器温度控制很一般，最高功率长时间烤机达到 71.5 度的烤机温度，不适合长时间使用的铁铁们。快充兼容性的话，我这一个是没有融合快充的，最近新上市的听说已经有了。喜欢我的视频的老铁们，一键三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